火舞表演进行中，火柱窜天，群众拍手呐喊，但惨案发生，火舌突然往表演男子脸部窜烧，他痛苦倒地，一旁同伴急忙上前，现场尖叫声四起。危险啊！哎呦！危险啊！不仅现场民众看傻，这场表演也有网络直播，现场观众大受惊吓。疑似风向转换导致火焰反噬，男子脸部2度烫伤，金门县府紧急派遣专机后送台湾治疗，幸好伤者意识清楚，没有生命危险。疑似当时的瞬间风速的变化太大，造成环境因素的影响，导致一名表演者不慎受伤，医疗专机后送至台湾本岛的荣总医院进一步的治疗。事发11号，金门岛屿生活节白天庆祝熄灯37年的金沙戏院重新开张，晚上则有表演活动。火舞团晚间受邀演出却发生意外，因为他们油料的选择可能是选择到须子油。他们是非常的易燃物。有经验的火舞团表示，喷火特技难度高，口吐火焰的表演者多半会在嘴巴里含着高纯度灯油，藉由嘴唇加压喷洒产生火柱火球。但由于危险高，需要格外注意，一旦人员操作失误，都有可能发生意外。所以其实在事前准备比真的表演上会更重要。因为事前准备，我们可能会先将衣服浸湿，然后头发先稍微饮水。这次受伤的表演团队是金门在地火舞团，打开社群，满满都是精彩的表演片段。专业的火舞带来视觉响艳，却经传意外，哪个环节出状况，舞团还得理清。3立新闻业记者苏一凡，金门报道。